欢迎进入时代光华管理课程。欢迎进入时代光华管理课程。欢迎进入时代光华管理课程。一流的师资，实用的课程，全新的培训方式，最佳的学习平台，精心传授管理经验，全面提升管理技能。时代光华管理课程，真诚创造成功。欢迎各位回到时代光华管理课程。我们接下来第二讲，演说基本功。我们说演说基本功有这样四点：第一，脑的训练；第二，口语表达训练；第三，态势语的训练；第四，演说心理训练。我们来贯通一下，因为做所有的事情，首先是思路对了才可以。首先是思路的问题，啊，叫思路对了头，一步一层楼；思路不对头，步步栽跟头。因此，所有的事情成功与否，完全取决于思路，这是第一点。因此，我们把脑的训练放在第一个。第二就是口语表达训练，我们想得好，还要说得好。有很多朋友满腹经纶，讲不出来。应该说是很遗憾的事儿，啊，叫茶壶里煮饺子，有货倒不出来，或者哑巴吃黄连，有苦难言，是吧？等等，就是有东西讲不出来，这是很难过的事情。因此，我们要锤炼口语表达能力。第三，态势语训练，态势语，各位，这叫什么语言？这叫什么语言？肢体语言。肢体语言，我们从现在开始呢，不叫肢体语言了啊，改成态势语，也就是你一个人。一个老师，一个领导，或者你任何一个人要站起来讲话的人，对吧？您的状态与趋势，咱们叫做态势语言啊，就是你的状态，还有你的趋势，你要把你的受众带到哪里去，啊，叫态势语言。那么要想更具感召力，要有态势语。你比如说坐在这儿四平八稳讲课，现在第二讲，这个表达训练，那就没有感觉了。因此以后锤炼自己。要善于站着讲话，同时呢要脱稿讲话，这能增加你的感召力啊。态势语训练。第四，演说心理训练。我们说金杯银杯不如人的口碑，说金奖银奖不如别人背后的夸奖，尤其金房银房不如走进人的心房，是吧？你在他们心里头有一块位置，这是更重要的，就要走进他的心里。也就是说，我们所有的讲话都是求走进对方心里的，所有的沟通，所有的说服都要走进对方的心里。我们通过表达与对方取得共识，然后与共识者去共事啊，演说心理训练，这四个方面的训练结合起来具有着很好的效果。他们有人说，开玩笑说李老师听这个课啊，开始就拿鞭子抽都不敢上台的人，经过学习以后拿枪打都愿意死在讲台上。他说这个能够焦点人物就太好了啊，听你一个人在那讲，那就感觉，对吧？那么我们去推销产品，你一对一的沟通，你哪怕召开一个说明会，啪就能把自己啊讲得非常透彻，这效果是不一样的，各位。好，演说基本功有这样四点，我们一一往后走哈。脑的训练，我们先看几张图片预热头脑。各位看看图片，上面说了能发现九张脸的人
智商在200以上。各位看啊，看那个画面哈、啊，说大脑袋是一个，少妇是一个，怀里的孩子是一个，三个了。然后你看那个鼻子，然后下巴颏是吧？眼睛那算一个站着的老头是吧？四个。然后一二三四个了，然后柱子，各位看到这儿哈，柱子两侧，这是一个，两个，这还有一个正面的，看到？还有这儿有一个，这正面还有一个，九个。各位知道智商是智力商数是吧？它分成三个级别啊，80、90、100。说80属于笨的。100属于中等的，正常的啊，120属于聪明的。恭喜在座的各位，现在都具备了200，恭喜各位。好，从这张图片告诉我们一个道理啊，我们知道宏观、微观要战略、战术是吧？说只有你要没有宏观的微观显得琐碎。但没有精彩的细部，就不可能有波澜壮阔的全局，是吧？所有的事情能够做到伸缩自如，然后收放自如，需要我们很好的去激励头脑，激励自己的脑袋，激荡头脑啊，学会换个角度看问题，很必要。各位，这是多少度？360。每换一个角度，景致会不一样，啊，因此能够一个事情啪宏观驾驭，然后能够微观细部去聚焦，这些很重要。我们是，有一个资料表明说，人的头脑里面好像有1500多亿个脑细胞，每个细胞都有细胞核，外边像八爪鱼一样有那个触须。假如把我们整个脑袋150多亿个脑细胞建立连通、建立链接的话，它是怎样的一个储量哈？我们有句话说，我们要到那里去，要走着去，要脚步。说脚步达不到的地方怎么样？眼睛可以看到。啊，眼睛看不到的地方怎么样？哦，心里可以想到是吧？因此思想是无边无际的。有时候小诗是这么说的，说鸟有飞越不过的高度，风有吹不到的天际，唯有梦想没有去不到的地方。公众演说训练为您的梦想插上腾飞的翅膀。好，继续看。好，各位，狮子在哪里？这个是一目了然就可以看到哈。哇、哦，这个重复的重叠的太有意思了。看那狮子头，看那个栏杆，看那个树梢，那个头发，看那个那只鹅是眼睛是吧？所以有的时候在生活当中，一些事情是一目了然的，有些需要我们慢慢聚焦去体会。啊，做一个热爱生活的人，善于观察生活的人，啊，对提高我们的表达能力是很重要的。再看一个，各位，看这张图片啊，把您的目光焦点聚集在那四个点上。聚焦它，我倒计时，然后听我口令啊，现在开始聚焦，看那四个点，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抬起头来看天花板，没有灯光的地方，来，抬起头来看天花板，看你能看到什么，聚焦它。好、哦，各位看到什么？看到马克思，看到耶稣是吧？有没有看到没有？看到了哈。啊，你应该描述一下，一开始一抬头看到的是一个圆圈，好像一束光打上去哈，慢慢变得清晰，一个有络腮胡的人是吧？所以刚才说马克思也好，耶稣也好，就很清晰的一个男人形象出现了，留胡子的，看到了哈。那么就是其实每个人聚焦以后都可以看到的啊。那么我们看到的是四个点，为什么看到一个头像？对，那四个点
就那一排的四个点。来，先给我说一段话，各位。我们都学过哲学。来，重新来过啊！我们都学过哲学。我们都学过哲学。哲学告诉人们。哲学告诉人们。世界是物质的。世界是物质的。物质是运动的。物质是运动的。运动是有规律的。运动是有规律的。世界上只有尚未被认识的东西。世界上只有尚未被认识的东西。不存在不能被认识的东西。不存在不能被认识的东西。一切都不神秘，一切都不神秘。好，刚才为什么看到的是四个点？但是，哎呦，再抬头看，怎么是一个人啊？这个现在我们解释不了他啊。无论是视觉暂留还是什么，咱不管那么多理论性的问题了啊。啊，只有尚未被认识的东西，不存在不能被认识的东西，所以别搞得神秘。因此，我们的人脑啊，值得很好很好的去开掘。因此，激荡头脑，激荡自己的头脑。好，各位，激荡头脑就是您的潜力啊，是巨大的，需要我们把自己平常就说我最棒，我很聪明，我的脑子特别灵，把这种话这样的台词经常与自己对位，一切积极的闪光的东西与自己对位，养成这样的习惯。培训就是生产力，学习就是竞争力，由实战经验极强的培训师现场讲授操作性极强的培训课程。问题能否解决？改变是否发生？是衡量我们课程效果的唯一标准。敬请关注知名培训师课堂。啊，看到一双双充满智慧的眼睛，看到闪亮的脑门啊。来考各位一个问题，听听这样一个啊，这是前一段时间中考，不是高考之前啊，在一个学校的门口看到几个孩子在那儿，特别有意义。他们一摸的时候，有一个孩子呢考得挺好，比另一个同学高了几分，于是很牛哈、啊，然后走出校门，旁边的同学你牛什么？不就高几分吗？他高几分就是高几分啊，那就不一样啊。他得了，考你一个最基本的问题，我就能证明你是猪头。那位急了，什么我猪头？你才猪头！来考吧，没问题啊，永远考不糊，你知道。他说，比如说咱们学校在搞田径比赛，您卯足劲儿啊，终于超过了第二名，你是第几名？来，各位回答第几名？第二。呀，你看看。这都是好同志啊！你看那位同学脱口而出第一名，这边棒猪头，说怎么猪头？他刚才听题没有？我说你终于超过了第二名，超过第二名取代了第二名，对吧？您是第二名，没有说你超过第一名啊！一拍脑袋，对对，你说的对，这怎么回事啊？所以呢，就是啊，平常的日子里头。一定要一个善于说话的人，都是善于倾听的人。啊，要善于倾听，冷静的去思考一些问题，啊，有很多很多的问题哈。好，就是还是那句话，我最棒，一定要拍着自己的脑袋瓜子哈，把早上洗脸的时候一照镜子的时候，一见你就笑，那是一种积极的心态来看待自己。哇，这人多棒，我一看就是成功者形象。你长期有这样一个感觉的时候，不一样了，啊，千万皱着眉头，哟，这要死不活的，这谁也不如谁啊，这个，那还活着干嘛是吧？一定要把自己看得，我一贯在全国各地演讲啊，我们倡导一个观点，把自己看得大一点，重一点，神圣一点，对吧？背后多努力一点，这才是正途，啊，一切一切的，就是伟大的东西，一切大的东西，都是从小的成长起来的。一切小的都有可能成为大的，但一切大的都是先从小的开始。啊，有一句文学一点的话说，先在泥土中生根百丈吧，再到蓝天上际会风云。要很好的去准备自己。看这幅图，是动的还是静的，各位？动的。
感性的讲它是动的，一看它好像在旋转，是吧？理性的说它是什么？静止的。好，哦，这又提供给我们一个概念，就是理性的和感性的。在生活当中确实要一些血性，要一些感觉，对吧？就活生生的硬邦邦的顶天立地的斩钉截铁的一个人。但同时呢，啊，要理性一点，尊重规律，在规律面前人人平等。啊，顺着昌逆着亡。啊，不要抖机灵。在人生旅途当中不要去耍小聪明去抖机灵，应该挥洒智慧。啊，活得有点力度。有点力量，有点感觉，要有脊梁啊！这些看似与演说无关，但实际上这是演说的根本所在。把自己看得大一点，没有哪个人可以，就是他的成绩会常常超过他想象的自己啊！部队有句话叫不想当将军的士兵不是好士兵，是吧？不敢同冠军较量的人永远当不上冠军。你认为自己就是跑龙套的，你永远就是那什么话，就是小吹本。因此呢，永远啊，明天的你会更加辉煌，坚信自己啊。好，接下来给大家交流这样一个有话可说的几种思维方式。有话可说的几种思维方式，我们经常面对大众的时候无话可说。现在教给您四个方法，让您在任何时候都能找到话题，找到切入点去讲话。啊，第一个方法，看逆向倒转思维法。各位，逆向倒转思维法，我们都有这样的经历，就是一旦当众讲话的时候，开始无话可说，甚至只能用这个陈言去搪塞一阵儿。啊，讲不出任何新的东西，讲完了自己都不满意。但是你要就是一旦有新的东西讲的时候，就会不一样，就会大大的不一样啊。于是呢，你不妨用用逆向倒转思维法来跟我说哈。逆向倒转思维法，逆向倒转思维法就是凡事反过来想一想，说出来，跟我说啊，异口同声的，逆向倒转思维法。逆向倒转思维法就是反过来想一想，就是反过来想一想，看看能不能化扁为包，看看能不能化扁为包，化包为扁，化包为扁，化正面为反面。化正面为反面，化反面为正面，化反面为正面，变肯定为否定，变肯定为否定，变否定为肯定，变否定为肯定。简单的说就是反过来想一想，看看能不能变化它，这是一个思维方式啊。举例，比如说我们都知道一句话叫这山望着那山高，平常的话呢，把它誉为贪心不足，赋予贬义。我们不妨，好，学了逆向倒转思维法以后，反过来想一想，看看能不能化贬为褒。啊，比如说，我们把这样一个意思，就是这山望着那山高，如果运用到人类对科学技术攀登的这个征程当中，用在这样一个方面的赞颂当中，就变成肯定的意思了。比如说我们说爱迪生的一项项发明，比如说爱因斯坦敢于去取代牛顿的经典物理学，比如说现在世界杯我们都知道运动员一次次就是突破自我完善自我，一次次刷新记录，这等等事实证明什么啊？人要有这种这山望着那山高的进取精神。哦，这样一想，哎呦，不一样了。这叫逆向倒转思维法。第二个叫追本溯源思维法。追本溯源思维法，跟我说追本溯源思维法。追本溯源思维法就是撩开面纱看新娘，
就是入木三分，寻找根源。啊，追本溯源思维法就是往后走一走，往根上挖掘一点点。生活当中，如果您有心的话，去体会生活当中多走一步，会有多一步的收获。啊，追本溯源思维法。同时呢，还告诉大家，比如说同一个问题，我们这么多人都在这里，啊，再看他，再说他。即使我们不是这个问题的专家，哪怕你比在座的各位都多那么一点点，那就是多一点点，各位。好，因此多走一步，往根儿里稍微挖掘一点，啊，追本溯源思维法。举例哈，像日本经济很发达，这是我们都知道的一个现象，就是透过现象看本质，叫追本溯源啊。我们来看看，即使我们不是日本问题专家，对日本了解不太多，但是平常看电视、看电视、听广播，看到一些媒体报道，我们是略略的会知道一些，有一些阅历都知道，日本是什么战败国，第二战。二战战败国，对吧？战败以后，他们凭着自己的强烈的生存意识啊，他们提出来为了明天少生孩子，啊，一切拿来主义，为我所用啊。然后买他们的产品的时候，永远是跟不上趟，无论是索尼还是松下还是什么，啊，变吧，就换个女儿就成为新一代。看到了，而且看到以前有一个报道说，一杯牛奶强盛了一个民族。北京举办一个暑期夏令营，日本的孩子给咱们的孩子同年龄的就好像比咱们高一块儿，等等，这些累积起来啊，尤其二战之后的那一些年里，他提出为了明天少生孩子啊，这才是大出路。于是他们在一个时期之内啊，人口数量陡然下降，人口素质明显提高啊，四十多年去，五十年以后，他们的的确确腾飞起来了。比如说啊，咱没有专门研究日本，即使你稍微往里头走一点，往里头走一点，就会不一样，就会谈的要深刻一些。还有看到那个谁小谁谁谁娶了个媳妇儿那么漂亮，嘿，我看那媳妇儿真是一朵鲜花，怎么？那你们说的啊？那么好了，就是哎，你来往根上挖掘一下，为什么他能娶到那么漂亮的媳妇儿？你发现哇，那个孩子虽然出生贫穷，对吧？但有股奋斗精神。这些年除了这个在工作之外，然后用了多少时间去学习，在哪方面很有特长，真的是郎才女貌，难怪人家有幸福的生活。哎，就会不一样，就会透过现象，不是人云亦云的，就从面上去谈，简单的一个谈法不是，这叫追本溯源思维法。我们可以感觉到，怎么每个人，不管您是干什么的。每个人都把自己的事儿干好了，您的岗位、您的职责去做好了之后，您的任务完成好了，把你该做的事儿做好了，那我国民经济、我市政建设就会好啊。当太阳升起的时候，让我们共同携手，共创成功，时代光华。欢迎大家回到时代光华管理课程，王副总，来给大家一个纵横交错思维法，跟我说纵横交错思维法。纵横交错思维法，所有的事情，都可以从纵的方向或者方面，或横的方向或者方面。或者纵横交错的综合性角度去考虑，您就会获得新的话题。纵的方向或者方面，横的方向或者方面，或者纵横交错的综合性角度去思考。我们都有这样的体会，说一天啊，咱们集团在开会，一个圆桌会议啊，都有这样的体会，一个圆桌会议。大家哎，针对这个问题轮流发言，各位来谈，各抒己见。好，老张先谈，老张再谈，老李再谈，
然后你是第三、第四位的哈，你在那考虑，哟，我怎么谈？想，哟，突然想到一个好的切入点，就像打麻将一样，刚落听，然后哦，结果上家你刚想好的一个切入点，他给谈了，哎，这，结果你刚想好，他给说了，有没有这样的经历哈？哦，我们谈话雷同。是什么原因？是因为观察问题的角度太一致，是吧？就像刚才我们讲的，转一圈360度，换一个角度就会不一样。这个角度看过去是灾难，换个角度就是财富。这就是塞翁失马，焉知非福啊！学会换个角度看问题，啊，纵横交错思维法。来，纵横交错思维法，我们去里头感觉一下啊，看。以前呢，有这么一个学生进京拜师学艺，学习唱歌，学到中途的时候觉得自己已经唱得很不错了，于是向老师辞行。老师一看表说今天晚了，说明天走吧，明天为你践行。第二天老师准备了一些吃的啊，在那个一棵树下，在那路口啊送行。哎，在这个席间老师在放声歌唱，他高亢明亮的歌声震动了山林，阻遏了浮云，哇，那帅，让这个学生羞得面红耳赤，觉得自己这才哪儿到哪儿，真是半瓶子逛的啊！于是给老师致歉，不再提回家的事了，直到学成为止。比如说，围绕这样一个故事，让我们各位来谈一谈您的观点的时候，看您体会到什么的时候，啊，我们不妨运用一下纵横交错思维法，就是所有的事儿都可以做一个横向思考，做纵向思考，或者换一个角度去考虑问题。看啊，我们先做一个横向思考。横向思考，这个老师跟这个学生，我们来对比一下。学生他的表现告诉我们啊，就是任何人不能骄傲，谦虚使人进步，骄傲使人落后。假如有这样一个观点支撑的时候，他会引出一席话来，会不会各位？好，从老师的感觉上，老师这个现身说法，这种感觉又能总结一个什么说法？就是学无止境的道理。围绕学无止境，你可以说出一大段话来，这是横向思考。来，我们再做一个纵向思考，就是这个学生前后对比，老师前后对比，看这个学生开始自以为是，开始自满，后来认识到不足，然后呢知错就改，勇于认错，这是不是一个好的品质？哦，你能说出很多好的感觉来。再看老师，老师前后啊，他对这个学生没有笼统的批评，不是简单的训斥，而是现身说法，身体力行，以自己的歌声在启发对方，让他受到教育。那么从老师的这个表现里头，又可以总结出、升华出一种宽容精神，一种教育方法，能不能？我们去体会啊，纵横交错思维法，不要一根筋，对一些问题你可以转着圈的想一想，啊，逆向倒转，追本溯源，然后纵横交错。然后再给一个方法叫攻其一点思维法。攻其一点，从兵法上讲有一句话叫重点进攻，各个击破，与其伤其十指，不如断其一指，集中优势兵力，是吧？与其摁进去200多个一拔就掉的图钉，还不如在单位时间里钉进去一个钉子，这叫攻其一点思维法。举例，在我们啊北京申奥成功之后，有某电视台在采访，在街上啊就随机采访啊，看看摄像组的一个采访小组，有摄像师，然后记者女孩子拿话筒，哦，见到谁就问谁。那天我看报道，看到问到一个老太太，说大妈，您说咱们北京申奥成功以后，您觉得这对市政建设
以及国民经济会有怎样的影响。当我们看的时候，我就觉得，哎呀，这采访也不看对象是吧？这哪是那样？但是把这个节目看下去之后，我就觉得这个编导用心良苦，就是反映我北京市民的素质就是高。你看老太太怎么谈啊？说这个闺女啊，你刚才说什么啊？说那个您觉得咱北京申奥成功以后，对市政建设和国民经济会有怎样的影响？他说闺女啊，你这个我都不懂，啊，我是卖煎饼果子的。现在呢，我在那个八达岭脚下呀，还有甘家口啊，还有朝阳公园门口啊，都有我的那个果品摊果子摊。咱申奥成功当然很高兴了，咱这个你看邻家就是邻居啊，这全国都很高兴，多好的事儿啊哈。啊，你说的什么市政建设呀，国民经济啊，我都不懂，闺女啊，我是卖煎饼果子的，我就把我的煎饼果子卖好。我现在从保定招着这些服务员，这些女孩子们，我要求他们半个月检查一次身体。同时呢，你看我买的那些鸡蛋跟你们吃的那个鸡蛋都不一样，你知道，你说咱们小时候吃那个鸡蛋，鸡蛋味儿啊，现在那个鸡蛋都很大，然后至今没有任何味道。我买的那些鸡蛋都是在草原上吃蚂蚱生的鸡蛋，那个鸡生的鸡蛋啊。然后我就想啊，你看现在我那几个点上好多这个中学生啊，都是买着这个东西当早餐吃。我就想，我2008年之前，我让我这个果品摊啊，让他在朝阳、海淀、什么宣武、丰台啊，哪个区都有，让那些运动员参加比赛的时候路过这个摊位也吃个煎饼果子，让他们都提高成绩，获得冠军。闺女，你说的问题我不会谈，我就谈到这儿，谢谢啊。然后看着这样一个节目，给我们一个重大启示啊，我们回过头来看公器一点自卫法。简单的理解就是，当大的问题驾驭不住的时候，我们拉到自己熟悉的领域来谈。你每个人都有自己的熟悉领域，千万不要就是穿靴戴帽，然后闹得就是自己谈完了就味同嚼蜡啊，自己都不满意。你要谈您自己的心里话，这叫攻其一点思维法。你看从老太太谈话里头，我们可以感觉到，怎么每个人，不管您是干什么的，每个人都把自己的事儿干好了，您的岗位、您的职责去做好了之后，您的任务完成好了，把你该做的事儿做好了，那我国民经济、我市政建设就会好啊。一切的一切就是这样。仔细体味，当大的问题驾驭不住，就拉到自己熟悉的领域来谈，啊，攻其一点思维法。好，刚才我们谈了有话可说的几种思维方式。那么通过刚才的引导，这四种思维方式再结合您的工作局面，结合你自己的舞台，遇到什么问题的时候，你换一个思路去考虑一下，你就会获得新的谈话的题材啊，新的谈话的切入点，就会有话可讲。还是那句话，打开眉头，打开心头，解放思想，你有你要说的东西，你有存在的必要，你有你自己的价值体现。好了，接下来进入到这样一个环节，叫快语语智训练法。啊，快语语智就是快速选择词语的能力，我们说快速择语训练，快速择语训练。通过这样一个训练，你会进一步体会到你在哪里都可以讲你自己的话。来，各位，火车挂钩训练，知道成语接龙吗？知道。成语接龙，你看成语接龙分成几个方面啊，这样几种形式：首字念、末字念、首字数序念、首字成句念。好，首先看首字念，一心一意，首字是什么？一，对吧？那就是说，我们说，哎，咱们成语接龙，首字念。可以开始训练是吧？第一个说一心一意，那通通的都以一为首字说你的成语。后边的朋友说了，哎呀，这么多人，那成语没几个，到我这儿没了。好了，给你个政策，可以随便编。啊，就是让它相对有点意义。为了启发大家，我们举个例子，就是
上次我们也是一个成人班啊，一个很有分量的，都是一些有重量级的人物。我们在一起训练的时候，首字念啊，说成语，各位说成语啊，是说的是羊，羊字打头的成语，羊到了一个大减那儿，一羊羊，然后倒计时五四三二一的时候，您说不上来，就来出节目，对吧？您可以随便编。我们知道要干什么事，用足政策很重要啊。啊，你深入了解这个红绿灯的概念以后，你才去那个，不是无法无天去做。啊，用足政策，你可以随便编。你说一夫一妻没有关系，对吧？那么好了，这位大姐，然后开始，那助教开始计时，五、四，大姐急的啊，然后三、二，还没喊一的时候，人说羊不上树。听明白啊，羊不上树，一个有道理啊，羊是不上树。这告诉大家一个什么事呢，就是确确实实啊，啊，你去随便说，那羊不上树，对不对？对。再说了，当你不管你说一个什么样的话，当你的神情表情是自然而然的时候，觉得胸有成竹的时候，羊不上树，你就觉得对，是说的有道理是吧？羊不上树，然后自我就先否定了，是吧？好了，各位，每个人都可以有词儿说，我们来启发一下单字联想训练。首字念，从我们戴眼镜的女同学开始，随便说一个成语，来开始。口若悬河。口若悬河。口。您。才最佳。口才最佳。口五。三。口口口，快点口，口口吐白沫，口吐白沫，来了口，口不择言，口口出双言，口头表达，口头表达，口口口啊，张口结舌，这是太紧张，口张结舌也行啊。来，那口，小伙子，口，口腔卫生，口腔卫生，戴眼镜的同学，来，口，口口相传，口口相传，口，口诛笔伐，口诛笔伐，你看水平都很高，是吧？那么当你没有的时候，你就随便编一个，梆叽，一定要在指定时间扔出来。口吐白沫，你口吐白沫挺好啊，哎，不是口吐白沫挺好，就是说，啊，这是经常表达的一句话，是吗？看了，这叫首字念。那么各位，假如是咱们是一个办公室的一个小组，我们在有些时间的时候练这个好不好？在饭桌上可不可以？那么一家三口，咱们吃饭之前为了引导儿子，咱去练一练行不行？非常行哈，这些要不断的去练习的，要不断的练习口。同时刚才看到了啊，这儿说口吐白沫之前，这边给支招，以后啊在生活当中一般不要支招，只要到你那儿不要掉链子，这个很重要啊。OK， 支了半天招，好像我哪个都会，到自己那儿，我们经常有这样的情况，各位注意这些现象哈。好了，不再过多的说，这是首字念。末字念，末字念，你看一心一意，啊，异想天开，啊，开天辟地，说地久天长，这叫真正的接龙，就去套圈好了，啊。那么各位，咱们再来一次啊，第二排的同学啊，好了，戴眼镜的毕老师啊，嗯，来开始，末字念，随便说一个来，我要离婚啊，什么？春暖花开，开天辟地，长长久久。九，九九归一，易如反掌，掌，五，四，三，两，快点儿，您随便编一个吧。不是两啊，是多少来着？掌。快一了啊，长
你看掌上明珠是吧？同学，哎，来来，你看看着我说话，来看着我这位同学，你看啊，平常自己的态度从来都是低着头，生怕叫到我。你看啊，这些都是我们以后要改正的，哪怕丢人也不怕。而且这个就说了，您随便编啊，对吧？对，是不是怎么都行，对吧？你看这个时候，你看自己，你看这就是一个误区啊。他总是觉得这是成语，咱得闹一个什么成语？他在想啊，长什么呀，长，对吧？长，你其实你说什么都可以，就随便啪，那有政策，给了一个说法，你可以随便编。来，再给你一次机会，你再说一个长，来五，长得很帅，你看，你看这都可以去说的。你看这都可以去说，看见没？那你要以此开发下去还了得？你永远说不完。长得很帅，长得不帅，长得很高，长得不高，对吧？对吧？长得高比长得是低高，你怎么去说都可以啊。还是那句话，只要就是你自己，永远自己啊，语言引导思维，你的表情引导思维，哪怕说一个就什么词儿，就扬不上树，只要你是正规的，也是觉得哦是扬不上树，人家都会同意，觉得很有道理。生活当中很多事情没有贵贱之分，但一定有高下之别。同时生活当中好些个事情不是简单的对与错，不是简单的勾与差的问题，是吧？你可以围绕一个问题去说出200种答案了，啊！我们在一次讲课当中，我说现在上课上到3分钟了，各位，3分钟。请问刚才您听了多长时间的课？3分钟不，你看3分钟是多长时间？多少秒？一个人站起来，说这个60秒。好，你看啊。平时啊，在生活当中、工作当中，千万不要一下嘣就给人毙掉，说是你这个不对。什么叫对？什么叫不对？说哎，60秒，这个朋友说的很新鲜，来站起来表达您的观点。好，李老师，刚才因为手机那个虽然在震动啊，但一看一个信息就忍不住看，但是大概看了2分钟，啊，就认真听了60秒，对不对？这个对。因此，不是简单的对与错的问题，你就有你的观点就好了。就像咱们拍片子的啊，这些朋友们，摄像师都知道，拍镜头远全中近特，对吧？去拍素材的时候，你可以拍的什么？人看素材的时候，不是说你看的乱七八糟，哎，每个人来对自己拍的镜头阐述你的观点，你能把你拍的镜头说圆了，证明你有思想。人生在世就是要思想统领一切，你能把你做的事说圆了，你有你的道理，啊。好，画这个火车挂钩训练，成语接龙，墨子念。竭尽全力推动中国企业员工的职业化，全力以赴促进中国企业管理的规范化。时代光华。接下来首字数序念，首字数序，什么是数序？各位，数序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这叫数序，对吧？啊，来，我们来想个词儿啊，一来说一，一来说个成语来，二，三，四，五，六，七，八，八面来风，九，十。你看啊，这是我们常用的词儿，常用的词儿。现在给各位布置个作业啊，布置个作业，什么呢？就是回去事后啊，我们去完成这么一个事儿啊，从1到10去写10遍出来。你会突然发现，你开发了很多词汇。1到10，去写10遍出来。不要去翻词典，不要去翻成语词典，哈，写10遍出来，你去感觉一下，你会因为可以随便编，你可以，但是你因为写到白纸黑字写出来的，
你就会怎么样，你就会让它相对有点价值，是吧？啊，写出来认真去做啊，知道了更要做到。即使我们今天不再学习了，你知道的东西已经足够多啊。周时元老师有一本书叫知道更要做到，这成为一个理念啊，你知道的东西去做到，去做就会有大的收获。认真起来啊，首字数序年，首字程序年啊，首字程序年。你说为人民服务，这是一句固定的话，对吧？以为字打头说个成语啊，人字打头说个成语，以此类推，就是首字程序年，看到哪个字你就说成语出来。养成习惯，你在街上溜达的时候哪哪都是广告语，对吧？你哪哪都可以练，形成习惯，长时间的去练，坚持不懈，一定会成功啊。这叫首字程序年。巧接话茬训练啊，我们后边再说。对对字训练，各位，对对字训练，知道上对哪儿？上对下对，南对南对南对，厉害得很嘛，是吧？好了，这个那说软的对啊，然后柿子捡软的捏，谁给对一句？啊，核桃捡硬的捡，不错啊。我们平常以前哦，这个什么平平仄仄仄仄平平等等啊，我们现在不那么修炼了。但是以后要锻炼口才，说对对字训练也很重要，去训练自己想办法与对方的字数相等去讲话。啊，说门对千竿竹，说家藏万卷书，是吧？说这个藏经藏银不如藏书，说拜神拜佛不如拜师，是吧？去感受，平常养成这些习惯，把一些好的句子去咀嚼，学会它，不用看更多的书。不是，现在知识爆炸，我没有时间更多的去学习，但是学会咀嚼式学习，哪怕读者上面一段小小的文字背出来，成为自己的就会不一样。啊，对对字训练谈到这里，接下来说敬意与描摹。敬意与描摹，冷啊，来跟我先重复概念啊，各位说敬意与描摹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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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就是把概念性的东西具体化。把概念性的东西具体化。各位说今天特热，说热会想到一些什么词来？啊，再说太阳、火，还有什么？空调，还有什么？汗流浃背，啊？什么棍儿？啊，有这么讲话的吗？是冰棍儿、棍儿，那是棍儿是热啊。然后你看热，我们就说的这些东西仍然是概念。我们说把概念性的东西具体化，叫做敬意与描摹。比如说，听着啊，说有位同学为了赶往时代光华管理课堂去听课，啊，他就穿了双胶鞋，来不及换皮鞋就往课堂上赶。他走在柏油马路上，他觉得课程马上就要开始了，他三步并作两步走，但每一脚下去，都听到嘶的一声响，一股焦糊味扑鼻而来。再一看脚上的胶鞋，只剩鞋帮了，热不热？你恨不得抬脚的，这叫敬意描摹。就是以后你说我的企业很好，好在哪里，要具体化，具体化。比如说中央三令五申说这个少报道点文山会海，把镜头对准基层，对准基层，然后看看他们怎么是践行三个代表的，怎么去八荣八耻去学习的，武装自己的素质的，啊，让把事情具体化，把概念性的东西具体化，叫敬意与描摹。我们说形容胖，胖是个概念，怎么胖？说那老师讲课的时候把肚子搬到讲台上才可以讲课，啊，或者怎么胖？昨天买的裤子今天穿不上，那是你买错了，是吧？然后我们看到那莫泊桑，好像形容一个人胖，他说那个人胖啊，他说他要开口讲话的时候，就得闭上眼睛，他张开眼睛看世界的时候，他就得闭上嘴巴，因为脸上的皮肤不够用了。我天哪，叫语不惊人誓不休啊。
敬意与描摹训练。单字联想训练，各位看到一个字就能说出一段话来啊，回答我的问题，看到一个字能不能说出几个词来，能不能？看到几个词能不能说出几句话来？几句话就形成几个段落，几个段落就成为一个篇章啊。人类失去联想，世界将会怎样？要打开头脑，什么都可以去想，什么都可以去做啊。单字联想训练，在一个课堂上说，为了启发大家，谁能给我一个什么字，在最后的一个排上，一个老同志啪举手说，老师给您一个份字。一个很高雅的场所，他是份子，我在琢磨呀，对吧，接到话题要琢磨要准备呀。我正在想的时候，他怕我没听明白，老师就是米贡。我说好，谢谢这位同学给了我一个份子。接到话题以后，你看啊，就像一张白纸上就有了命题，就标题哈，然后围绕这个来写作文一样，一个命题作文来。我说谢谢这位同学给了我一个份子。份容易使我们想到老少边穷地区，会想到泥巴裹满裤腿的局面，更会想到一些龌龊的东西。但是古往今来都知道这样一个真理，那就是没有大粪臭，何来五谷香？我们需要阳春白雪的滋润，更需要下里巴人的滋养。让我们从大处着眼，小处着手吧，去活出自己精精彩彩的人生来吧。刚才我们进行了脑的训练，脑的训练，在这儿总结几句话。脑训练的目的，有效地开发了智力，锻炼了脑的快速择语反应能力，获得了脑的猛烈联想。我们脑子需要很好的开发，而且一定要认为自己脑子很灵，然后永远的去做对自己有意义的事情。那些积极的话语能够刺激你，能够调整你做到最佳状态啊，永远把一些积极的向上的那些东西与自己对位，活得精彩一点。人生几十年很快就过去啊，把自己打理到最好需要有一种状态。请各位休息一下。